好，然后我们要定义一下这个 joint 是在哪一个上面，它在 body one 哦，所以 body one 点 joint one。好，接下来最后一行就是我们要把这个 body 呢 add 到我们的 base。好，第一个 link 完成了。这个少什么？哦，没有分号，它就是会把这个结果秀出来。你可以有分号或没有分号都可以。如果你没有分号，等一下这边会把结果秀出来。好，我们把它加。我只是想让大家看一下这个东西长什么样子。好，记好了，你就可以跑看看了哦。我们来看一下 Live Editor 跑起来长什么样。好，那它这边有两种形式哦，一种是秀在旁边，那你可以让它秀在下面。好，这个歧视矩阵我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东西这边它是定义旋转轴，旋转，所以如果你今天没有旋转，它这里都会是1。然后最右边的这3个，上面这3个，它是定义 x、y、z 的位移量，平移量。所以我们的第一个 joint， 它的第一个 body 呢，它是往 z 轴的方向平移了0.4。好，这边我停一下哦，大家把它拉一下。好，所以 Live Editor 呢，它会把，如果你没有加分号，它就会把那个结果，原先的这个结果，如果你是点 M 档，它会秀在 MATLAB 里面 ，MATLAB 的 Command Window。那 Live Editor 会把它直接秀在你的程式码里面。好，Live Editor 还有一个好处是，你可以加图嘛，哈，我们刚刚没有加图，来，我们在这边插一个图，你可以插一个图档，那就是用 image。那请大家到我刚刚给你们的那个压缩档里面有一个 Scala 的那个图档，你把它插进来。我放在哪里？好，大家去我刚刚给大家那个这里面，有一个 Scala 的这个 JPEG， 你就把它插进来。那你可以去缩小，不需要那么大。那这个是错的哦，抱歉，这是0.3，不过没差，不影响我们这次的结果。OK， 那你插图档进去，你就可以很清楚跟大家讲说，我现在在建这一个 Scala 的这个 Rigidbody Tree， 然后它怎么建。好，那这个东西呢，你要跟人家报告或是什么的，会非常方便哦。那 MATLAB 本来就有把程式码可以做列印，那这些东西都会印出去。如果你要秀出这些结果给人家看，
好，所以 Live Edit 它的一个最大的好处是，它可以把程式码跟结果整个一起变成是一个报告，哦，变成是一个报告。好，那好了之后，我们再来加另外一个。这个加分啊，这没有要修什么。接下来我们要建 body to。好 ，body to 对这个 Scholar 来说是横的那一个，对不对？好，那 Scholar 跟刚刚的那只手臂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在于，这一只我刚刚其实都是直的，对不对？它这里转了一个90度。好，所以在这边呢，我们要做一个旋转。好，我们要做一个旋转。好，所以 body to 会有一点不太一样，我们会做一个旋转。好，前面还是一样，所以你可以把这个抠一遍。如果你懒得打字，有没有？如果你懒得打字，它这个顺序都一样，你把它全部抠起来，复制一份，好，做给大家看。然后我们等一下改名称，这样比较快。好，接下来我要建 body to 了哦。但是这边大家可以用一个这个双引号，然后打一个。你加一个双引号，啊不是2个百分比，然后空格，然后打一个文字，再按 Enter， 它就会变成是标题。好，所以你加两个那个百分比，空一格，后面打文字，然后在文字的后面按一个 Enter， 这个就会变成一个标题。好，那我们来建body 2，所以大家复制一遍就好了，因为这个打这个字也蛮久的。好，那我们来改，第一个就是 body 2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名字是 body 2，没有问题。然后呢 ，body 2上面会有一个 joint 叫 joint 2，那它一样是 Revolut， 好，所以这没有问题。然后这个东西。我们一样正负180好了，假设它可以转一圈，哦，所以我们还是正负180。然后 home position 是0 ，OK。好，那接下来有一个比较特殊的就是这个了，这边要去旋转，所以这边要再多加一个东西，我们要成一个旋转的东西。好，那它的指令是什么呢？它的指令是 AX好，这个旋转就是我刚刚讲到的骑士矩阵上面的另外一个部分，这边是空。刚刚那骑士矩阵的左上角，那9个东西是在控制旋转的，哦，所以呢，乘上这个之后，那个东西那里面就会有东西。那这怎么定义呢？你要看它是针对哪一个方向去做旋转。好，我要把它转下来，对不对？那我要针对什么旋转？针对 Y 转90度，对不对 ？OK， 好，那我去转90度。好，转90度的意思就是说010，010代表的意思是说这个是 Y 轴，我要针对 Y 轴去转90度，那后面带的就是角度，2分之派，对。
好，转完90度之后呢？转完90度之后呢？你的坐标系就改了，转下来了，所以 x 变向下了 ，z 轴变往那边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 shift 量就要定义成 z 轴的，所以是0.5。哦，0.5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来做一些改动。这个一样是2，对不对？这个是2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 x 其实是这一个，没错。再来这个就是2，然后加到body 1上面去。好，这样就建2个，所以其实蛮快的，复制贴上就可以。请说。你说这个吗？你说这2个？你可改可不改啊，你可以限制它的角度不要那么大，就第2个轴。哦，这里要改，对，这里要改，抱歉。还有那个transform to 对，拍谁？好，你们知道就自己改。拍谁？我漏了。好，好，那复制贴上就会有这个缺点，大家要检查仔细一点。如果你发现你跑的结果有点不一样，你又是用复制贴上的。好，那我这边其实不是要跟大家讲打字有多厉害，就是我要跟大家讲这个步骤是怎么去建的。所以我今天用了2个例子跟大家介绍。我们先休息一下好了，因为下午可能大家精神比较不济一点，我们休息10分钟。可以不见是吗？好，那大家再跑一下，然后看一下这个结果。所以我们去把这个 run 一下。好，那等一下这边就会出来。那这边就有一个旋转的。我们刚刚看到不是3个1吗？对不对？那因为你有旋转，所以这个3×3的矩阵就会变掉。好，那现在休息一下，如果大家有问题可以举手。